花花，这次一定是我赢。季小姐，那就拭目以待了。周志伟是我的，只有这个，恕难相让。你什么意思、啊？昂、啊、哥，快快快！哎，你后面跑快点，没吃饭呀、啊？ 小小。巧巧。 石斐啊，是我挺佩服你的。毕竟跑步可是我强项，敢跟我跑同一棒。哎，这会儿要是被我捞一大截的话，别急眼啊。陈总，论跑步速度，我们自然是不及您的。嗯，这小伙子就很识趣嘛。毕竟三年前星辰被斐然击败的时候，您可是当天就消失的无影无踪。嗯、那速度，真是无人能及啊。 哦，不对，不是跑步，是跑路。不是，这也是你们公司员工啊？他可不是员工。不是，那他来干嘛？因为我是斐然本人啊。哈，他就是你那个没断奶的弟弟是吧？不是，你毛没长齐，你出来干嘛呀？一会儿输了别哭鼻子。我也不想跟您一组比赛，毕竟赢了老年人也没什么光彩，是吧？选叔叔。 凭实力说话，志雄，和我加油！加油<姐>、啊！加油！加油老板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,加油！志飞，加油！ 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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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周志斐进步怎么那么大呀？难道传言都是真的？石花花果然改变了他。周总，周总，周总，加油！石总，加油！周总，加油！石总，加油！周总。 快到了，加油加油！周总加油，师总加油，周总快快来师总加油，加油，快！ 呃、周总，我我这身体肯定行的、啊。各位，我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要宣布。施花花是我周志斐的女朋友，我周志斐是施花花的男朋友。 你们怎么一点都不惊讶？哎我们早就道了！哎，周总时走，还祝你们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啊！不是、哎，祝你来生！